dear class, how are you? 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英文一。今天我们要看的是第十六个讲次。第十六个讲次看的是 technology news, 就是我们要看和科技相关的一些新闻报道。在我们进入今天的课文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本课的学习目标。Objectives. 1. Read the news articles about technology. Learn vocabulary words to read the news about technology. Technology 就是科技，所以我们在这个讲次当中呢，我们就是要来读和科技相关的这个 news articles, 新闻报道。那么还有呢，我们学习、相关的一些重点的单字。好，那我们现在呢，就赶快来看一下本课的重点单字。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单字。Machinize. Machine 是它的名词， Machinize 是动词，机械化，使机械化。那我们来看一下例句的用法。 The production process is now highly machinized. 好，那么现在这个生产过程、production process 已经呢高度的机械化了。我们看下面一个单字， Revolutionize. 动词，彻底改变，完全变革。好，现在我们来看例句。 Aerial photography has revolutionized the study of archaeology. Archaeology 是考古学，那么 study of archaeology 就是这个考古学的研究。航空的摄影呢，已经给这个考古学研究呢带来了一场革命、就是可以让这个、考古学呢做得更好，这样的意思。好，我们再往下看。Institute, 名词，教育、专业等的机构或者是机构建筑。那我们来看一下例句。 Mary studies at the textile institute. Textile 是纺织，那么玛丽呢现在正在这个纺织学院学习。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字。 Venerable, 形容词，因为高龄德性令人肃然起敬的，或者是呢因为历史宗教的原因、而是这个神圣的珍贵的。 He is a venerable scholar. 他是一位令人尊敬的学者， scholar 学者。我们看另外一个例句。 We plan to visit the venerable ruins of the abbey. Abbey 是修道院，我们计划呢去参访这个修道院珍贵的历史遗址。 Ruins 是遗迹遗址。好，我们再往下看。 Corporate 形容词，公司的，组成公司或团体的，法人的。我们看例句。 The law applies to both individuals and corporate bodies. 好，这个法律呢既适用于个人 individuals 个人，也适用于法人团体。好，我们往下看。 Debut 名词，演员运动员的首次亮相，或者是初次登台或上场，这样的意思。例句是 He will make his debut for the first team this week. 好，在这个礼拜当中呢，他呢会在第一个出场的队伍当中呢首次亮相。好，我们往下看。 Cinema 名词，电影院，电影艺术，电影制片业。好，我们来看例句。That new cinema will open next week. 那个新的电影院呢会在下个星期开张营业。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例句。He has worked in the cinema all his life. 好，他在这个电影事业呢已经呢是花他一辈子的时间、他一生呢都在从事电影事业，这样的意思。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词。 Retarder 名词，阻碍者，减速器。He is the main retarder for us. 他对我们而言呢是主要的这个阻碍的人，阻碍者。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字。 Flickering 形容词，闪闪发亮的。 Fireflies are flickering in the night. Fireflies 就是萤火虫，萤火虫呢在夜间呢闪闪发亮的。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字。 Overlapping形容词，重叠的。好，我们来看例句的用法。 The floor was protected with an overlapping sheet of newspaper. 好，地板呢用一张叠着一张的这个报纸呢保护着。 Protect 是保护的意思。好，我们看下面一个单词。 Eye strain
eye strain 名词，眼睛疲劳。好，我们来看例句。Eye strain occurs when you overuse your eye muscles. 好，眼睛疲劳是在什么时候发生的呢？是在你这个过度使用 overuse 你眼部的这个肌肉的时候呢，就会发生这个眼部疲劳 occurs 是发生。我们看下面一个单字 definition 名词，定义、释义。好，我们来看第一个例句。What's your definition of happiness?你对幸福的定义呢是什么呢 ？Happiness 有幸福或是快乐的意思。好，我们再往下看 ，The club must give a clear definition of its goals。好，这个俱乐部啊，应该呢对它这个要发展的目标呢做一个明确的规定，做一个明确的定义。好，以上是本课的单字，那么这个数目不是很多，希望同学找时间好好看一下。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本课的一些片语。我们先来看第一个片语 Dawn of the age， Dawn of the age， Dawn 是黎明，那么 Dawn of the age 就是黎明时期。 Now is the dawn of the age of the robot， Robot 是机器人、啊、现在呢是机器人的黎明时期、啊、就是要开始了，会有越来越多的这个机器人这样的意思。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片语 Shake up 重新改组、动摇、骚动、政策等的巨变。好，我们来看例句。 The new chairman will shake up the company。 好，这位新任的这个主席 chairman 或者是董事长将重新改组公司。好，那我们来往下看 Think tank 有智囊团，或者是指政治、社会、经济问题的智库、专家小组这样的意思。好，我们来看一下例句用法是 We need a brand new think tank to provide advice and ideas. Advice 是建议， idea 是想法、点子。 Brand new 是全新的，我们需要一个全新的智库、全新的智囊团来提供我们建议和想法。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片语的用法 in the course of 或者是 over the course of， 那么这个片语的意思是说在什么时的期间或是在什么样的过程当中。例句的用法 The company faces major challenges over the course of the next few years。 好，那么就说这个公司呢在今后的这几年当中啊将面临 face 是将面临面对 major challenges， 你将面临面对呢重大的挑战。好，以上就是本课的片语，我们在这儿先休息一下，等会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课文内容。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这个两则科技新闻。第一则是 Dawn of the Age of the Robot。好，那现在呢是这个机器人的黎明时期，怎么说呢？我们现在赶快来看一下这篇报道的内容。第一个段落 The robots are coming. The second decade of the 21st century will see the rise of a machinized army that will revolutionize private and public life just as radically as the internet and social media have shaken up the past 10 years. 好，首先呢，这个第一句话呢就破题 The robots are coming. 好，这个机器人要来咯。The second decade， 这个decade 指的是十年哈。那么每十年我们就讲做是一个 decade。The second decade of the 21st century， 在二十一世纪的这个第二个十年，那我们会看到什么呢？我们会看到啊，这个机械化的这样子的军队的串起 ，the rise of a machinized army。那么这样子这个机械化的这样子的军队啊军团，那么他们呢将会呢这个改革 private and public life， 将会呢这个让我们的个人的生活或者是公众的生活呢有很大的这个剧烈的改变啊，一个很大的革命。那么就像什么呢 ？Just as radically as the internet and social media have shaken up the past 10 years. 好，就像在过去的十年当中，网际网络 internet 还有这个社群媒体 social media， 那么这个震摇了就是我们的这些生活形态。好，所以呢这则新闻是告诉我们说呢，
在未来的这个另外一个十年，像这样机器人的出现呢，就会像网络还有社群媒体，像在过去十年带给我们人们这个生活呢巨大的改变是一样的。好，我们再来往下看这个内容。Or so says Marina Gorbis, futurologist and head of a Californian think tank, the Institute for the Future. 好，那这是谁说的呢？这个是这个未来学的一个研究机构啊。那其中当中的一位这个 futurologist, 未来学家、未来学者。那同时这位未来学家呢 ，Marina Gorbis 呢，那他就是这个位于在这个加州啊 ，California 加州这样的一个智库啊，这个研究未来学这样一个机构的这个最主要的主管啊 ，the head， 他们这个所长呢所发表的一个言论。好，我们再往下看。The IFTF 就是这个研究未来学的这个机构啊 ，is one of the world's most valuable think tanks and has been plotting the course of the future for corporate and government clients since it was established.In 1968, 好，那这个未来学的机构呢，它是在1968年呢这个创建的。那么自从呢它在1968年创建以来呢，这个机构呢，它就呢为它这个私人的或者是这个公司团体的，或者是像政府单位这样子的客户呢，去计划，然后去规划呢他们这些未来的发展。那第一句话意思说呢 ，The IFTF is one of the world's most valuable think tanks， 它是世界上呢这个最受到敬重的其中一个智库，其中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智囊团体。好，所以这个未来学的研究单位呢，在这个段落当中呢，就稍微被介绍了一下。好，我们再往下看。Gorbis says robots will increasingly dominate everything, from the way we fight wars to our work lives, and even how we organize our kitchens. 好，那 Gorbis 就是我们刚刚讲这个研究未来学这样的一个机构单位的这个最重要的主管啊。那他就说了，这个 robot 机器人呢，它将会呢，越来越有影响力啊，它将可以呢 dominate 就是主导这个每一件事情。好，什么样的事情呢 ？From the way we fight war， 从我们这个 fight war 就是战争啊，你打仗的方式，一直到呢这个我们工作的这个生活 work life， 那么还有呢，甚至啊我们在家里啊怎么样去整理 organize， 怎么样去整理我们的这个厨房啊，那可能呢这个机器人呢它都会帮得上忙，而且呢会改变我们做这些事情，从大到小，不论是战争或是到家里厨房的事情，机器人的出现呢都会改变我们这些原本就有的一些生活方式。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另外一则讯息。所以刚刚第一则消息呢是有关于这个机器人的出现，那未来呢机器人将会改变我们的生活方式，这样子一个新闻报道。那么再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啊，另外一个呢是关于这个公司啊 LG DeepBot Advanced 3D TV at CES 2011。 好， LG 是这个韩国的一个电子公司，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啊。那他们呢就是发布了一个先进的这个 3D 可以看 3D 影像的这样一个电视机。好，那么 CES 呢是一个很大的展览，2011年这个展览呢当中呢就 LG 就发布了这样的一个新产品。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他们这个新的这个科技产品。好，我们看第一个段落。LG Electronics on Wednesday said it will unveil its so-called Cinema 3D TV at CES 2011, the world's largest electronics exhibition to be held in Las Vegas next month. 好，那么这个呢，我们这句话其实我们可以从后面开始看起啊，就是在下个月呢 ，Las Vegas 在美国这个拉斯维加斯呢将要举办一个全世界最大的这个电子展。好，那这个电子展就是 CES， 好，2011年的这个 CES 电子展呢将在这个下个月的时候呢在拉斯维加斯呢来举行。好，那这个 LG 呢 Electronics LG 这个电子公司呢在礼拜三的时候呢就说了啊，他们将在那个时候呢将来这个展览当中呢去发布他们所谓的这个最新的 3D 立体电影的电视机。好，那我们再往下看。
The LCD TV features LG's film-type pattern retarder technology, which reduces flickering and overlapping images so that viewers can watch 3D content with less eye strain. 好，那这个 LCD 的这个电视机呢，它的特色在哪里呢 ？Features， 好，那它这个是以这个 LG 和这个电影啊，这种形态，而且呢是有专利的这样子的延迟科技呢，那去做到让他们的这个影像画面啊减少呢 flickering， 就是减少闪烁，还有减少这个重叠重复的影像。那因此呢，所以 so that， 因此所以呢，这个 viewers 就观看电视的人呢，他们在看这个 3D 立体的内容的时候呢，就眼睛呢会比较不会感到那样的疲倦 ，with less eye strain， 好，就是说会减少呢这个眼睛疲劳这样的现象。好，我们再往下看 ，a thin filter on the screen also enhances brightness and definition。好，那一个很薄的过滤器就是在这个荧幕 screen 荧幕上的一个很薄的过滤器呢，同时呢它也会提升呢这个荧幕画面的这个明亮度。Brightness and definition， 还有解析度。好，所以这则新闻的重点就是告诉大家呢，这个电子公司呢，他们有一个新的科技。那这个新的科技呢，可以让你在看这个 3D 立体影像的电视的时候呢，减少眼睛的不适那而且呢，可以提高这个画面的一些品质等等。以上就是本课的两篇课文，那么是跟大家提一下，就是有关于呢这些未来的科技产品，比如说机器人，或者是呢这个更高品质的电视机。好，既然我们这一课提到了这个电视机，那么接下来我们就为大家再补充一些和影音设备相关的一些重点单字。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些常用的表达方式。第一个，我们讲音响设备 ，speaker system。那么音响或者是这个输出音响的部分其实就是这个 speaker。 好，我们来看，那么常讲这个环绕音响呢，就是 surround sound 或者 surrounding speaker 也是可以的。那我们讲这个 DVD 播放器，就是 DVD player， 以前可能有 VCD， 但是现在大概很少了 DVD player。 再来投影机 projector 投影机，那么常常可以接连着电脑使用，那当然有些家里呢也会用 projector 来看电视。好，液晶电视就是 LCD television， 液晶电视。那么另外一种呢也是很高科技的产品呢，是电浆电视 Plasma television。好，如果呢你家里呢有这个音响室，那想做隔音的设备 Soundproof equipment， 所以这个隔音呢，我们就是讲 soundproof。好，再来就是天线啊，有时候我们家里看这个小耳朵啦，或看这个卫星电视就需要天线 ，antenna。那么在家里看电视一定会用到的这个遥控器 ，remote controller。那么 remote 呢有遥远的意思，那么这边衍生出来你可以在遥远的地方呢就控制你的机器，那我们就需要这样子的一个遥控器叫做 remote controller。 好，那我们常常看到这个电视的荧幕我们就会讲 screen。 那么如果是电脑的荧幕呢，我们通常就会说 monitor， 所以 monitor 和 screen 呢其实是有一点不一样的。好，以上这些单词呢，我们希望同学呢在日常生活当中多少都可以用得到，那么在你的日常绘画呢也可以拿出来用一用。好，以上呢就是我们本课的这个课文内容的解说，现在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会再进入来听访谈的时间。我们现在进行的是来宾访谈时间，今天我们非常开心邀请到国立政治大学英文系陈超明陈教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陈教授您好。李老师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是的，陈教授今天呢非常荣幸呢邀请到陈老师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那今天呢我们在节目当中想要请教陈教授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有关于这个新闻写作的方式还有它的风格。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学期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有跟同学提醒过这个新闻写作的一些重要的重点，它的结构或者是风格。那我想在学期末这里呢，我们再请陈老师再为我们所有同学呢再复
习一下这个阅读新闻英文的时候要注意哪些事项，然后包括也许标题和结构这里可以再请老师再我们指导一下。是的，我想各位同学大概从一开始到现在为止已经读了不少新闻英语，都对于新闻英文的一些写作的格式啊一些很清楚。一般来说新闻英文它都是一个倒三角形的概念，它会把一些人事地物的一些讯息放在上面。不过我们有时候看这种新闻英语是最简单的一件事情，就是看标题啊，看标题有时候看标题就知道它还非常的清楚，说这个新闻大概是谈些什么东西。那看完标题之后大概就是所谓的 listen 第一句话。一般来说呢，第一句话呢，新闻英语会一句话是一段就把它结束，里面包括像我们新闻英语所谓的什么五个 W 一个 H 的资讯这位上面。那这个标题呢，是让很多尤其是新闻英语来说，其实是非常难了解的。为什么呢？因为有时候因为标题它的范围很短，所以它有一些代用字，有一些复杂的字眼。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其实新闻英语里面最重要的是它的那个，就是它的标题里面啊，主要是时态的问题。很多人可能会搞不清楚时态。一般来说呢，我们如果是在时态的时候呢，如果它因为所有新闻都是过去发生的，可是，在标题的时候，它会用现在时，表示说一种很及时的新闻才存在。比如说，我们在这边有个例子，通常用现在时表示过去式。比如说 ，Executive Yuan denies reports about Wood resignation， 就是行政院呢是否认了这种有关于这个吴的那个所谓辞职的这个报道哦。那这样这件事情他已经昨天已经否认了，可是新闻还是用现在式来代替过去式的东西。那如果是现在正在进行的东西呢，或者即将发生的什么东西呢，他可能就用所谓的进行式 ,ING 的形式来用进行式的方式来说。比如说这边有个 TAIEX, bracing for possible crash, 就是用 bracing 这个字眼代表是一种所谓的未来即将发生的东西。那甚至于或者正在发生的东西。那也用不定词呢表示可能我们未来的可能会发生的东西，比如说像台北 to hold Fall Expo 2010， 就是台北将要 举办2010年的所谓的花博，所以用 to 来表示未来。那用过 那表示用如果开始发现它有过去分词的话，实际上是表示被动，比如说 Sheikh Saddam sentenced to hang， 就是这种沙达胡塞呢因为被判决了要吊刑。The sentenced 这个事实上是表示被动的意思，这是我想这是在所谓的在新闻的标题里面，我们发觉时态事实上跟一般的正常的英文是不太一样。第二个比较不太一样是所谓的标点符号，它有一些像逗点啊表示 end， 因为 end 这个字可能在标题占太多的时事了哈。像还用 semicolon 所谓的分号呢，可能是代表一些两个相对应的东西。那冒号呢表示说有人这么样的说哦，所以它有一些不一样的一些标点符号呢，可以给我们的一些比较简单的就代表的在整个句子上的一些形成。还有字词的使用，有一些用比较缩写字，刚刚我们看到有一些缩写字，这种用字头的缩写字是常使用。那甚至还有一些所谓的省略的，我们像冠词啊或是单复数可能都是省略的。我想大家来复习一下，说就标题的时候看的时候呢，可能要注意一下这几个部分。好，谢谢陈教授的说明。那我想陈教授刚刚给我们提了很多，就是在这个阅读标题的时候其实有一些阅读方面的一些技巧，那么一些注意的重点。那如果读得懂标题的话，有的时候可以不用读完全文，从标题就已经可以得到非常多的资讯了。那我们这个讲次当中提到的呢是科技新闻 technology 相关的这些新闻的文章，那我们这阵是不是也可以请陈教授呢为我们举一个范例，然后呢和我们分享一下和科技相关的这个新闻报道。是我们今天跟大家带来的这个新闻是科技新闻，有关于所谓的干细胞研究的药品的实验哦。那这个标题叫 Watchdog gives go ahead for stem cell trials。 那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我们看那个标题里面的 Watchdog 当然是一个主词嘛，那 gives go ahead， 这 go ahead 在新闻标题的时候常常会用一些比较简单的英文呢来代表说，那 go ahead 表示说你就进行吧，就可以往前走嘛，所以它 gives go ahead 表示说赞成的意思，所以在新闻英语里面它用一个比较口语的一个概念来做。对于什么事情呢？ stem cell trial 所谓的干细胞的所谓的实验的新药的实验。那一般来说呢，新闻那个科技英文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说它可能出现很多科技上的专有名词。那专业名词很多读者呢或者我们的同学可能看到哇这个名词我看不懂啊，
怎么病名看不懂，那是不是就不知道这个意思，然后还去查字典，其实不需要、哦、我们在看这种新闻的时候，其实你不用太在乎那个专有名词看不懂，因为你只要从上下文里面它应该是有专有名词。那我们看比如说像第一句话，第一句话它第一句话一般来说就是所谓的新闻英语里面所谓的 lead sentence， 就是所谓的开头的引言的一句话。那引言的话实际上是最重要，有时候我们新闻要是没有时间的，大家要是没时间就看看标题，看看第一句话，其实这新闻大家差不多。那后面的话，大部分都是所谓的细节了。那我们说看第一句话是怎么说的 ：The National Bioethics Committee on Wednesday approved clinical trials of embryonic stem cell treatment for blind patients with Stargardt's muscular dystrophy。那这个地方呢，我觉得阅读这种新闻英语其实最重要是找主词跟找动词。那这个地方的主词就是 National Bioethics Committee。所谓的国家的这种生物的医学的这种委员会呢，它在什么地方？它应有时间 on Wednesday。那动词什么地方呢？就是 approved， 就是所谓的赞成、同意的意思。那同意什么东西呢？同意的是 clinical trial， 所谓的临床的实验。所以主要结构是说，这个国家的这个那个所谓的生化这个医疗委员会呢，它在礼拜三的时候呢，已经同意了这个所谓的所谓临床的这种实验。什么样的实验呢？这种后面的时候 embryonic stem cell treatment， 那我们可能看到 这有几个单字、哦、一个是像 treatment 是治疗，那 stem cell 是所谓的干细胞，那前面这个 embryonic 是属于说像胚胎式的或者刚开始早期的这种东西。那我想很多人看到说 我看到这个地方我要不要查字典、哦、我觉得大家可以先放着，因为你纵使这个字、啊、这 embryonic 这个是不认识的话，你先把它放着。你提到是 stem cell treatment， 哦，它是要赞成所谓的干细胞实验的这种所谓治疗的一个所谓的临床的实验。那我想这整句话的概念大概就是这样子。所以是为什么呢？那给谁的实验呢？后面有个 for blind patient， 这些所谓眼盲的失明的一些病患呢？那病患是什么呢 ？With Stargardt's muscular dystrophy， 那大家可以看到后面这几个字是大写，所以它一定是一种疾病的东西，所以疾病的东西就是某种疾病，对不对？那这个地方如果大家有兴趣去查查，它是叫所谓的是眼那个我们的眼底的这种黄斑的病变，尤其是营养不良所产生的黄斑病变。那我想这是一个专有名词啊，那大家看新闻也不用紧张，看到科技英文一定有很多你看不懂的地方。那所以呢，你在看的时候先把主词跟动词找出来，然后一段一段的切割去看它的时候，哦，我们如果纵使不太认识的单字呢，把它删掉，其实也不影响我们对这个科技新闻的一个了解跟认识。好，谢谢陈老师的说明和分享。那我想刚刚陈教授呢，为我们提醒了一个很重要的阅读技巧，就是说当大家在读这个新闻的文章的时候，先不要急着一定要去查字典。是。那其实我们从前后文呢去推断文意的话，其实可能是可以理解整句话的意思或者是全文的意思的。那如果可以掌握到全文的这个重点，然后掌握到必要的资讯，其实这样子就已经非常足够了。好，今天非常谢谢陈教授的参加，那也非常感谢各位同学的收看。我们下一个周呢会看的呢是政治新闻，希望同学们在下一周也是一样会准时收看我们的节目。谢谢大家，谢谢，拜拜，谢谢。